今天来装一个热水器，并且客户反映说它的龙头出水特别小。像这种问题，先看其他地方的水，你看洗脸盆这里非常的正常，那么大概率就是菜盆龙头滤网堵的。你看，果然滤网里面太多的水垢和泥沙了，直接开水冲干净就可以了。注意不要把这个橡胶圈给它弄丢了。清洗过后水就正常了。因为这只热水器水垢太多了，你这热水器用了多久了？家里热水器用了10多年了，从来没洗过。从来没洗过。你看它这个洗脸盆龙头滤网都没了，估计也是之前堵了，然后自己拆掉的滤网。哦，原来是热水器的原因啊！幸好我买了个新的。这个角阀我看起来就比较旧了，但是业主没退换，他说他当时花了几十块一个买的。先把水放了，等下会拆不下来。热水器也提前关了，里面水温是正常的。你看，这就是10年没清洗过的热水器，里面的水垢残渣很容易把龙头滤网堵住，导致出水小。这才放一点一点水呢，客户说难怪里面这么多水垢残渣，怪不得它的龙头经常水流小。这角阀我看着不像是好东西呀，可是业主硬说他以前花了几十块买的，那个师傅说的是不锈钢角阀。本来想说先把水关了，万一断了不会止不住水，但是客户说总闸在屋后面堆满了杂物，又全是草，不方便过去，所以我就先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先拧。这里我其实已经跟客户说了，这个样子的角阀有很大的概率会断的，但是客户却说不会的，你直接拆吧。我这里稍微试了一下，这个螺帽有一点点紧，于是我用力把住这个角阀，给它稍微施加一个向上的力，这样拧的话水管就不容易把它带断。天哪！然而根本没用，其实我只用一点点力，它就直接断掉了。这里我赶紧跑出了关水，人家把家里全淹了就完了。跑到这里的时候我没注意，居然有个虚掩着的坑，直接一脚就踩下去了。水是关了，就是腿和手都刮痧了一下。唉，这活干得真背啊！天哪！这水全部喷助理身上了，他没来得及躲避，头发上都是水。这个拧不出来了，锈死了，它是锌合金的。然后现在我要把它锯断，再一个取断丝。然后这个取断丝的费用你自己要出一下。什么取断丝？取断丝多少钱？它这个要锯掉，然后再取出来，人家等下会把管子弄坏去。取断丝是100块钱，然后再换一个角阀，一起是130。什么东西啊？又这么贵？取断丝这个我不管。我刚跟你说了，这个东西有风险的，连着断怎么办呢？师傅，你这个也太贵了。你来不来了？你昨天帮我搞好吧，便宜一点。最终在客户的软磨硬泡下，还是便宜了一点给他。这里都是助理衣服湿的，不想拉扯了，要不然我可不能同意这个价。用旋转拓给它套2个缺口出来。取锌合金的角阀取起来还是挺快的。既然是说的100，我演都不演了，直接5分钟搞完。左边这个角阀也有点问题，跟客户说了，他说一并换掉吧。客户说他家的墙体有点问题，最好是不要给我再打水。我看这能不能救着就可以直接挂。你看这墙体确实有点问题啊，他说这瓷砖就是一天一天慢慢鼓起来脱落的。兄弟们，这是什么情况才会这样？这里量了一下，正好合适，早知道今天就不带电锤出门了。你也买了这个小型的热水器啊？我看网上这个热水器不错，它是带那个活水排污功能的，洗澡会更好一点。你看这个透明的活水舱，这是直接连接内胆的，内胆水质好不好一眼就能看到，就不用担心水垢的问题了。热水器还是双胆设计，冬天洗浴家人都完全没问题，还带1级能效和智能变频。我在融管子的时候，客户看到的接水桶里面的水垢和这浑水，他说他之前每天都洗这么脏的水，怪不得有时候身上痒痒的。管子接好后，就要跟客户讲解一下热水器的使用方法和内胆清洗模式了，非常的简单，3步搞定。
第一步，顺时针旋转下方按钮90度到清洁位，机器就会进入3分钟冲洗模式。第二步，打开热水开始排水。假如管道中有泥沙或者热水器后期使用有水垢，就会被冲到我们的活水餐里面。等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可以把热水器的活水餐用力拧下来，清洗干净后装回去。第三步，把阀门逆时针旋回沐浴位，再把热水龙头关闭，清洗就这样完成了。这款热水器还是整机10年质保的，有啥问题都能直接联系美的官方售后。家电还得多看看大品牌呀，售后保障放心的很。电热水器真的需要定时清洗呀，你家的热水器用了几年了呢？定期清洗了吗？刚进来的时候我就看到了这一树的枇杷，这业主说了随便摘，那我不得把他讲的价给全部摘回来。好了，今天的热水器就摘到这里了，兄弟们，下次见。